朋友们，如何才能从色欲中解脱出来，让自己的生命能量不再被这件事持续的消耗掉呢？首先呢，我们还是要先来彻底的了解清楚它困扰我们的本质究竟是什么，或者说它到底是怎样困住你、影响你、削弱你的。因为只有先了解了本质，你才有可能去化解它。如果一个人被性欲搞得很痛苦，压力很大，身体情绪都不好，又非常的自责内疚，难道是因为他的性欲太旺盛吗？我告诉你，其实性欲旺盛这个说法就是个伪命题。说到底，它其实和吃饭、睡觉、上厕所，甚至和呼吸在本质上都没有太多的区别。难道它们不都是人类自身生存繁衍所必须的基本的身体功能吗？并且它是每一个生命在降临时就被自然赋予了的，所以我们首先就不应该否定它，就像我们不能否定睡觉和上厕所一样，对吧？如果你不接纳自己身体的一个自然功能，那么你作为一个生命就无法和谐的存在，你的生命状态就一定会出问题。好，既然我们要像接纳身体其他功能一样去接纳它，那就意味着我们当然也要接纳我们必须要对它投入一部分我们的生命能量，就像我们每天都会投入一定的生命能量在身体的其他各种功能上一样。但是请问，为什么同样每天都会消耗你生命能量的你身体其他的那些功能，它们就不会困扰你、折磨你，唯独性对你就成了一个问题呢？我来告诉你原因，那是因为你投入到身体其他自然功能过程当中的能量并不会太多，它们只是你生命中很小的一部分，所以当然没有任何问题。但是由于你的大脑里被灌输进去了太多的东西，各种的信息、画面、想法，还有种种的标准、观念、评判等等，于是乎你自己呢，准确地说是你的头脑，是你在社会习气之下的那个我，是他把性在你生命中所占的比重在无形之中不断地放大，不管是通过对他的联想，还是与他相关的任何自我否定和自我评判，以及由此导致的各种负面的情绪，这些都让它不断地在你的生命比重中变大，于是你被动地就为此投入了过多的生命能量，远远超过了它作为一个身体普通的功能应该被投入的能量比例。所以这个生命存在和延续的非常正常的功能呢，却变成了你生命的阻碍，成为了你生命的问题。你看，归根结底还是你自己人为造成的。其实性本来也应该和身体的其他功能一样，在造物主的安排之下，它原本只会占你生命能量中很小的、非常合理的一部分。但是现在呢，被你的头脑所放大的那一部分正在不断的消耗和限制着你的生命，这就是问题的本质。你收到了吗？所以如果我们不通过实修，去把后天人为在社会习惯之下放大的那部分给它转化掉，那么它就会在我们的生命系统里一直保持非常的活跃，甚至越来越活跃，直到把你的身体和你的能量彻底的削弱，彻底的击垮。这样的人并不少。当然，我所说的转化不是指让你在它的过程中去观、去带入觉知、去止定静，我没有这么说，而是在你觉察到自己正在无意识地放大它的时候，具体来说，就是你觉察到自己关于性的一切的起心动念正在升起，你还要觉察到这些被动的强迫性的思维活动所引发的，在你身体内情绪能量的波动和变化。其实你和其他人并没有任何的不一样，让你痛苦的只是你关于性的想法太多，思考太多，联想太多，是你的头脑对性在生命中的存在不断地产生巨大的误解，是你的头脑在不断地进行着干预，不断地对性的存在进行着扭曲，这才是让性成为你生命中一个巨大问题的本质原因。
如果你能跳出对头脑里的这些关于性的强迫性思维活动的认同，让你的身体随时都能在觉知之下，自然而然地行使它自身的功能和需求，那么你就会发现，一个正常人对于性的需求，其实并不会在他的生命中占据很大的比例。你看看那些有所成就的人，还有那些真正的有一定修为的人，他们从来不会被性所折磨和困扰，因为他们头脑里不会有太多关于性的想法、评判和标准。其实你需要投入在性活动上的生命能量，要远远小于你每天投入在上厕所这件事上的能量。毕竟你每天都要去好几次厕所，不是吗？所以随时觉察到你头脑里关于性的任何思维活动，把你的意识和觉知带入到这些无意识的自动化思考和反应之上，这就是你从根本上转化它的法门，也是你在此的修行功课。你看，一切的本质其实都是相通的。如果面对性你能做到减少头脑的参与，用觉知让身体完全在天道的安排下自行的去运作，那么你就会发现身体它会运行得非常完美，非常和谐。性呢会自然的像呼吸一样被你接纳，然后自然的在你生命中占据一个非常合理的比重。当关于性过多的对错是非、善恶、内疚、羞耻、邪恶，以及各种乱七八糟的联想和想法，都能时刻被你觉察到、关照到，那么你就能让身体带着这份觉察，随时从头脑里边重新再回到觉知。当你的头脑不在无形中去不断的放大它，那性对你来说自然就不会再是任何的问题。你要记住，困住你、折磨你的，从来都不是什么性欲、荷尔蒙或者说肾上腺素，而是你头脑里的各种念头。你每一次对头脑的认同，就是你每一次让它在你生命中把它占比放大的过程。它越大，你头脑中的对抗和挣扎就会越多，你就会越痛苦。但是想去和头脑战斗，你最终一定会输的。这个我说过很多次了。就算你能暂时的压制，比如用所谓的各种道理和手段去戒色，那最终你也一定会失败。我们要做的不是对抗，不是战斗，不是用头脑中的某些念头去压制另外的念头，而是要跳出你的头脑，去到你的头脑之外，安静的不带任何评判的看着你的头脑，看着它关于性的这种各种各样乱七八糟的想法，直到它自然的慢慢的安静下来，然后通过比如深呼吸这些方法，让你的感觉重新回到身体，再去重新的该做什么做什么就好了。这就是最简单，但是也最行之有效的化解它的办法。当你作为一个观察者存在的时候，那你就是觉知。觉知呢，是连接天道的唯一通道。在觉知之下，你的身体自然知道怎样和谐的运作。这时候性它其实就只是和呼吸一样，是你身体的一个需求和功能罢了。你当然也会和平的去接纳它，面对它。最后，除了核心的化解法门，也就是随时对由性所引发的相关的情绪，以及头脑里的一切和性有关的念头的觉察和内观呢，我也建议已经在此消耗了过多的生命能量的朋友呢，进行补亏，需要重新的炼神，需要把动态能量重新的提升起来。所以从明天开始，每天要进行一定时间的静坐冥想，还有动功导引练习，比如八段锦就非常适合我们普通人练习。这些主动的修炼可以更好地帮助你提升和恢复你的动态能量，化精炼气，提升觉知，当然还有你观的力量，这是你生命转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件。明白了吗？好了，非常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希望能对你有所触动和启发。我们下期再见。